过过几廿天就要各种会考，教育部规定。确诊的人未当参加考试，爱来补考。另外，当日居家隔离，或者是自主防疫的考生，嘛未当进入一般的市场，都爱统一到备用的考试场来考试。结果有风声传出来了，讲有考生有着要补考，啊有诶嘛无愿意到备用的考试场，所以按算讲，就算出现着症状，嘛无爱快筛，或者是通报，要等到会考了后才来体检。这是让人真烦恼哦，恐惊考生这种抗白温麻行为，会来提升考场未着病毒的风险。高中会考会伫21、22两天登场，不过这几天确诊数真高，教育部决定要做考场分流，将考生分做三种，分别是正常的、隔离当中的含未着病毒的考生。啊，同住家人而引起的这个居家隔离或者是自主防疫，你就被到第二类市场去。如果你确诊不可以来应试的，那你就只能够参加补考。啊，但我想说这一块应该是最担心的。好好老师烦恼的是为着病毒爱补考的考生，因为即马拢咧传讲。为着无想要补考，考生决定就算出镜头嘛，不爱快筛，一切等到会考了后再阁讲。还蛮多人都不敢去快筛或是验 PCR， 因为确诊之后其实真的带来生活很多不方便，然后加上又要考试，所以我们也很两难。各方面都很尽责，应该不会有这种事情了。虽然有家长认为未有这种状况，不过在学校的老师讲，真正有听讲学生无想要快筛，以考试为重。耳闻呐，吼，有这样的状况，就是说。有家长为了让国三生能够在一般市场的应试，那所以说他也不快筛，那也不去做 PCR 这样子。今日温麻家爹病情，实际来问考生的想法，就是进去一般市场的话，你会影响到其他的考生。嗯，对啊，所以就还是要讲啊。等于要补考也没关系啊。也没办法，就是遇到就只能这样啊。虽然大部分的学生拢讲未温麻，那是爱补考都去补考。不过，敢会有人真正以考试为主，嘛真正讲袂准。准备监考的老师嘛讲，敢若会使伫迄天严格实施量测体温，注意考生的状况。嘛，还有考生若是有症头，赶紧快筛，毕竟身体还是比考试重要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